是刚好拍你过来而已。都装法了哎。啊，没有拍啊，有啊，在拍啦。在拍啊，在拍啊。有暗路吗？有有有有。有他还没有分，他还没有分队，还没有分队啊？什么时候想要分队？不是说你不想跟 Key 对？哎，对，哦，开玩笑。因为我没有跟达哥一队过，我想跟达哥。那他们主持人怎么还没有来？我们这直接说。第一天哎。那只有第一天可以漂漂亮亮吗？我要去尿尿。他刚已经放话说想要跟你去。我已经不在乎输赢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宣传他金刚芭比啊！我连这个车的都是。对，这是怎样？这整个搭配了起来，够时尚吧？今天很亮哎。其实我跟你讲，我是刚起床我就走出来。哎呦，怎么了？我怎么了？怎么现在要讲时尚的部分吗？对啊，可以介绍一下时尚搭配的韩国时尚。建国，你看完芭比？对，建国芭比，芭比啊。好，来，我们放一下机票跟 WiFi 机哦。拜，小九，一起听我说。来，就看镜子，直接它就现实。这是搭乘德瑞航空，达哥，然后 WiFi 机，耶。就是一条一条的。哎嘿，好了，我们走了。饭。嗨！汽车的来找你们介绍的位置哦。有自己的名字。来坐坐坐坐坐。这个是鱼。来是真的要吃饭吗？包包可以放这里吗？来，可以可以，随便放随便放。哇哦！好香好香哦！厉害了。来，哎，宇安，哎，那个这一次啊，非常感谢我们韩国观光公社，还有济州观光公社，今天这一餐就是他们招待。等一下呢，他们这个老板呢特别交代，有什么不够的，他立刻再补进来。哦哟，欢迎你们到济州来，掌声鼓励一下。赞哦。同时呢，啊，这是我们在济州岛的第一餐。也是我们在我玩很大来的第三次，难得出来玩，开不开心？开心。那我们今天大家坐在这边，你们的黄队跟黑队已经分好队了。不会是这样子吗？对，哦，这样子，吓吓一跳，哎，多爽，反正很爽，哎。要不要？敢不敢？敢不敢呐？我们太硬了吧？那我们太硬了吧？好，那当然了吧。哎 ，Kid 哥，我要跟你一队。
你怎么知道跟他一对？他是那一个圈子上面肯定有玄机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还没分好，可以开了吗？可以开。有了，这边打开了，打开。啊，我这个是黄的还是黑的？有黄的，有黑的。黑的啦。耶！我是黄的。我是黄的。黄的可以。黑的。对。可以。哎，我第一次弄水啊。就开心的，吃饭，第一餐，好不好？平平安安开动，第一餐 ，Let's go！ 来，加分加分加分！哎呦，这个这个鱼厉害啊！你要直接这样吃啊？不会发老？嗯，好好吃哦。啊，各位，干嘛？我们这一次自驾游济州岛。我有，男生都有。嗯，哇，浓浓的海人情味。哇塞，好黑啊！哎，这个是可以给小朋友玩的，哎，这是我们自驾的车。哎，对不对？坐，对，坐。你说对了，喂，坐，就是要国际驾照才可以开的车。这个没有必要国际驾照啊。哎，是这里吗？我们找自己的旗子，然后就入住了。哦，啊，就在这里，找自己的旗子。那里。队长，我们要干嘛？不知道啊。等待。哎，拖鞋啊，拖鞋。哦，里面好凉哦！其实很熟悉耶。好，进去里面脱。哎，我跟你们讲，哎，不能松懈。以我就是快十年的经验，我跟你讲，明天早上应该草坪应该很光的。一定。大家保持警戒。好，你们看我们脱鞋了，这感觉很棒啊！这好温馨哦，是小哇，是家庭。这个以前那个有一个节目，他们就会来这种地方哦，两天一夜住的地方，好香哦。有那个檀香，对啊，好漂亮哦。我们很像一个家庭，好可爱哦，回家了。还有冰箱哎，哎，这很棒哎。对，里面有名产，济州岛的名产就是橘子。赞哦，可爱。哎，我们先上楼看一下，这个还可以下厨哎，一人睡一间。哎呦，哎，其实蛮好的啊。这一样就两个，什么意思？这是什么？好棒，爆能。柔俊做的这个限量商品，好不好？这个部分我们跳一下给那个阿本。阿本，你们柔俊做在这里。柔俊做的包装。你有事情，你先打开。这个很好喝哎。哦，衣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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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这个超好喝的。衣服。怎么到哪里都看得到柔俊做？是黑对，怎么有点厉害哦？对，前面。那我们就看我们的吗？公主房，公主房，你要确定啊，比较想要睡楼梯。我看一下，可能公主房比较大吧。哇，我们在上面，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？哎，不是你们两个人睡一张床啊？哇，这也太大了吧？还是我们四个人睡一间？啊，应该四个人睡一间。那我们两个女的睡这，啊，你们两个男的睡上面。算了，我觉得我还是算了，我怕晚上他会讲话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讲话睡觉我会讲梦话。我觉得。今天已经算说录的有点晚，已经快要11点了，但是我觉得我们还是明天要保持警戒，尤其是李安，因为他比较需要睡眠。不要明天大家已经玩完游戏了，你还在睡。不会，好不好？调整， okay. 调整回来。OK 啊 ，Yes。好，那这边给你一个任务，我们要有对呼。他要想哦，他要想哦。你确定让一个有时差的来讲？哎，那你该不会你已经有感觉了？你有感觉？我感觉一下，你有感觉？有感觉。黄队。Go！ 还没调回来，还没调回来，这太烂，这个太烂了。你每次对付都让人家想，我每次对付都是我想。你想要休息一下？对，每次都是我想，而且都是很有创意的。我们晚上讨论再说，等下没点期待啊。
哎、欸，他们已经在录了、欸。对。那我们要快点。你们在录完片了？没有，是中间有一个摄影。哎、欸，我跟你们讲，小董都出来了，大家加速加速。这么快，我是五分钟就跑。你好，五分钟。哎、欸，快点，快点，很可怕哦，黑队随时会冲出去的哦。哎、欸，走了、欸，各位！哎、欸，我要先走了，快快快！已经好了啦，还有十分钟了。他要好了，感觉他们那边的。那我先出去了。好，我快去。我一个小时就叫我队员起来，然后我队员就说给我五分钟，到现在还没好。我怎么起来？因为我觉得这种压力就是让你睡不着。然后他们现在还在化妆，然后我跟你讲，化妆最久是谁，你知道吗？庄老犬，他6:50就起来吵我了。算了，不要给他们太大压力好了。没事啦，放轻松啦。好 ，OK。好，麻烦请戴上扩嘴器。好，来，用嘴巴把那个橘子的皮咬下来之后，把橘子吃掉，吃完就过关。好，谢谢。用嘴剥，用嘴剥。把皮剥掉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个很厉害的，就是像那个这个虾子，它熬起来烤呀。张小姐，快点呐、啊！你再积极一点啊！你快点啊！好，在后面等他。可以开走。没有，你要等他。你真是我看过最积极的艺人。十年了，他已经6:50就还没。快点，快点！早安。早安。早安。马上去楼下来。会不会是什么？你这东西也带太多吧？他昨天还把我东西挖出来，可是我就是一个没有安全感的人，我很怕今天晚上会不会回不来之类的。早安，早安。我们这队都是早起，我们这队都是早起，我们这队都是早起，早起。已经开始了啦，我就知道。走，开始了。什么意思？讲8:30，然后就走。为什么你在弄我？哎、欸，他们开始哎。你已经有一种老艺人的稳重感。你可以年轻一点。干嘛？我跟你讲，搞很紧啊。你看呀、啊。你说我8:30吗？不是8:30，为什么在干嘛？我还8点起来看你们在干嘛？聊天，唱歌吗？来，先别麦，来别麦。慢点。好，吃完了。帮我牙龈外面，两边放进去，这两边放进去。这第一关是真的帅。好，怎么样？很让超人咬的，很让超人咬。嘴波，然后把肉要吃掉了。这么硬质啊？咬，嘴巴咬。好东西啊！
对啊，很容易流下去的。不是，早上我就不化妆了。你看第一关是我化什么妆啊？我还刷睫毛膏。我等下脸就整个歪掉了。你看他儿子还是画好美哦、喔。哎、欸，妆好选6:30，6:50就起来。你化全妆现在点？化全妆、啊，你化全妆，他弄成这样，妆就完全一眼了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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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阿叔就可以画阿叔。嗯，三次哎，包一下。OK， 阿宝可以。不不不，行，哎，这怎么用啊？看好了。啊，好，再开始。好。哦，准备好。还塞了一堆。那吞的，吞的。咬呀，又咬了。流眼泪是正常的吗？好，真的，真的。再拨快一点。虽然说我们女生还没出来嘛。到底干嘛？这我都不知道，知道要干嘛的。就你会一期一开始就会先设好什么？对，是20分的闹钟。20分的闹钟。早安。早安。我跟你讲，女生是超风闪的。陈宇安，我刚刚已经叫他好几次，然后他就不出来。哎，他说啊，让还有5分钟，好，5分钟，好，戴帽帽来过关。队长从7:30就开始跟我讲说，我们今天8点都要出发。是不是疑神疑鬼的？对，对啊。大队明说8:30，他说要提前半小时。那我相信他，会相信他。猜猜我们出去，队长会跟我们讲第一句话是什么？快点呐！快点！哎，你们真的超慢的，快点呐！不是5分钟吗？东西看不到，丢地上！拜维多多，拜维多多，快点去！哎，不行啊，我们第一关。哎，快！加油！快！他们刚开始，快！真的，快！先别慢，一个过来贴。来。要干嘛？来，你先，你别理的，坐过来贴。用牙齿，快点，用夹子，用嘴巴拨，快点。阿祖啊，拿来。带。这怎么带？这。这很丑哎。对，没问题，你很漂亮，你整天都很美，快啊，吃一个。对。这怎么带？吃，往上看。赶快吃，然后往上，手里面，哎呀，把吞进去，对，不是，你塞一半，然后用手这样塞进去，对，等一下，好酷啊，不是牙齿里面啦，是牙齿外面，锁定我当的。往上看，赶快吃，然后往手里面，哎呀，把吞进去，对，不是，你塞一半，然后用手这样塞进去，对，等一下，好酷啊，不是牙齿里面啦，是牙齿外面，牙齿，对。OK， 用嘴拨，用牙齿咬，拿手，可以拿起来，然后剥皮，然后你往前一点，会滴到，拨块，对，可以，他们一秒钟拨一个，他们1秒钟拨一个，然后对，然后抬头看上面，就这样，不用手，让妈妈，余加油，陈余加油，用手慢慢摘好了。哎，你这样搞为什么不让我们更丑啊？他没吃完，吐出来，这个底有，会把它吃掉，有了。他最后一颗是进度一样，咬坏，两边咬，两边，对，侧面，咬，吞完才可以走，这里可以，你要啊给他看，他吞，里面有卡住的，吞，从两边，
吞。好 ，OK， 够够够。好，起来，换人。拿掉。对，要刷快。我觉得那个有那个很漂亮，很漂亮。快，好，这一串，对，快。放面。对，因为我嘴巴很小。快，乱丢，大一点，对，很好。可以。用手指勾，然后咬，然后吞，然后吞的时候往这边拉。两边可以咬，然后吞进去。没有想到是这样的早晨吧？很健康啊，维他命 C 啊，会变漂亮哦。第一关这样真的很惊哎，真的超崩坏的。而且这个是我觉得我很大算是一个很丑的项目，没想到。加油！给他追上了，快！很好，你追上，慢慢来，稳定输出。哦，陈元很快，真的很快，很好。他真的超强，他很强。看，你现在看，掉出来了，可以，没办法把它吞进去，加油，他最后伤口，你可以，用手塞，我们要赢的，就这样，结束，好，睡，对了，睡加速，你超快，他超快，好，吞，呆住了，可以，结束。睡加速，他超快。那我已经先结束了。我们已经结束了。我们今天这个来到这边了，非常感谢我们的韩国观光公社，还有济州观光公社，我们的好朋友啊，他们招待了我们的这个非常好的，超赞。济州就是一个非常美的地方，对，这个地方算是韩国来讲啊，相对是比较淳朴的，对，哎，然后这边民风哎，大家狼龙喝到顶了。今天早上 Good morning， 有一个关卡出来了，各位，刚刚已经玩完了，宪哥，玩完，那我太没有接地气的，好不好？叫做是。晨间好营养，你们队员呐、跟这个跟你们队长之间的关联性，关联性，什么关联？对，关联性，对，比如说不会落差太大。队长是这个分数，队员是这个分数。哦，所以也就是说。接近吗？还是跟你们队长最接近的，好不好？好，跟队长最接近。好，先看黄队，228，我是2分28秒。对，敖犬是2分48秒，我们差20秒。哇，陈宇安这么快啊！宇安这么快，干嘛呢？1分25秒，你怎么可以赢过你队长这么多呢？可以，因为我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在看他们到底要不要出来。对啊，陈宇接力。3分23秒，对，相差了4秒。哦，三个队员下平均差4秒，那差很少啊。我1分51秒。阿本根本就是另外一个达达，1分51秒，神同步哎，我一样，8秒，神同步。这边一起有差。好，这个才差多少？才差22秒。嗯，对。那这一边2分04秒。2分04秒，这个9加4差13，所以不好意思，恭喜黑队获胜。差一秒，恭喜我们，开始，好了，开始，团队均衡的比赛，对，均衡的比赛，理解。所以你们现在比较不玩什么谁快谁慢，谁先吃完这种无聊的，猜不透。我现在也不要问他们，猜不透，待会儿还会有一个 offer， 好吗？给你们。我们红队帮你们开车，哇，好好的舒服。你说红队变司机？对，哇，好帅哦，这个感觉啊，欧巴，色哦，感觉像日本搞笑艺人哎。你坐这个看看，这个快出道了，好讨厌哦。念出来，开出好局力。好，这次的赛制是撞出好局力，限时30秒，使用回力车撞击橘子，撞倒落地得分，累积的颗数就可以换算成星球哦。预备，30秒计时，还没哦。30秒计时，
还没哦。等一下，你不要再跌倒了。他这很爱走跌倒准呢。他四十了，你不要吓他。考上大跌倒，因为他很久没做幕前了。他曾经做七年半的幕后。哎，他最近刚复出，你敢温柔一点？对呀，对呀，所以你要仔细听命令嘛。好，我一喊开始，你就可以出动了，好不好？开动。小哥，他是老人家，你不要吓他。敏感，他敏感，他不能受惊吓。你们睡，哎呦，睡，哎呦，来，哎，车哦，用力，用力一点，嗯，歪掉，要用力。哎呦，有了，哎，这没有，是，哎，不行，车子打到车子，车子本来是打在前面的，哦，可以，十五秒了，十五秒了。加油加油！十九秒，他再加一颗，有，哎呦，他再加一颗，有，哎呦，还要撞，还要差那两颗，有有有，撞局，撞局，对了，撞局，对了，这边这边，哇，也差一点，好，哎，甩尾，厉害，很强，甩尾，厉害，厉害，我去。就这样就打死，本厉害啊，本本，加油啦，厉害了，我们自驾要由我们的技术导。好不好？让他感受到济州岛所有漂亮的风光景致，一切收入眼帘之中。济州观光公社国际营销部卢经理，欢迎，欢迎卢经理，你好，欢迎。经理还好呢，我这个在韩国住过一段时间，所以我可以来帮他翻译。好啊，嗨 ，Say something for us。안녕하세요。啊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。你的成都讲中文，中文啊，我会讲啊，我可以讲一点点，一点点，一点点，哦 ，a little bit，a little bit。欢迎你们来到韩国最南端的美丽的岛屿济州岛。济州岛哦，我想给你们简单的介绍，请说，来济州岛。最好的旅游方式当中一个，就是开车，就是驾驶，和自驾，对，自驾，你们可能要注意几个事项，好，简单地讲一下。好，驾车的时候你们要注意，要注意，儿童保护区，从学校、幼儿园、小学，从大门300米以内，地面你们可以看到，叫做警示带，是警示带，写了远的标志30限速。儿童保护区内如果没有红绿灯的斑马线的话，是，不管是有没有行人，先暂停，要完全停住。然后，韩国的交通规则里面，前面红灯的时候，往右转是可以的，本来是可以，是，只不过右边转弯之后有斑马线的话，哦，先暂停，哦，都要停下来。济州岛正在鼓励环保绿能出行，绿能哦，所以你在开车，我们改用走路的。啊！看到了蓝色的车牌，就是电子车哦，电动车。现在那边有电子车在启动。好，对对对，注意安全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我们就出发了。出发，谢谢卢经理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卢经理。你们目前小赢一点，所以我先陪他们。派对有尊荣司机，我们有司机。好，那我来坐，那我坐前面吧。好，你坐前面。太幸福了吧！哇，自驾旅游，豪华自驾旅游。我们没有自驾，我们是有人有人驾。我们是豪华自驾旅游。我们有带司机出门。我们看一下韩国啊，他们都用那个 Naver Map 这个 APP 啊，对，然后点进去之后，其实你可以打简体中文啊，或者是韩文，或者是英文字都可以搜寻得到。哦，对对对，然后或者是可以用电话号码找地点，我直接输入电话就可以了，方便。然后有个找地点，或者是说可以去他们那个韩国观光公社或者是济州岛的网站，然后输入韩文的地点，你可以找到这样子。哇，所以是现在最方便的一个。对。寻找地图 的那个 app， 对啊，在韩国都是使用这一个这样子。我们出发嘞，红牌机耶，打招呼，出发喽！你自己打就好了，因为那边拍不到我。你负责打招呼，好好，结束结束了。天气好好哦，有司机跟没司机是不同的感觉。对，我希望我们今天一整天都可以有司机，有不错的。好不好？好，小陈可以一直跟着我们。对啊，好吗？那我们一把，对不对？录音到底了，太好了。不然因为算命师说我今年有车关，对，他说我可以开。那你要不要坐另外一台车？他说我可以开，但是我要开的时候，我要一直念，就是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对对对，好心。因为我相信济州岛的路应该算蛮好开的。对啊，
那是在开卡丁车吗？是耶，还是好玩哦。我想玩这个。想玩这个。可是看起来好像不够刺激，很慢哎，就慢慢的。不要是攀岩就好，你看起来有攀岩。你怕高是不是？是吗？我不会怕高，只是怕累。手会酸啊，手指会长茧啊。就是你看会攀的人都这样，好。我们会有高的项目吗？他们看起来很轻松。有高的项目应该会有吧，我觉得。我也不怕高。高我是不怕，高我喜欢。我没有，刚刚就是问这个。问自己。我害怕。对，你们有人怕高？你怕高？我怕。我怕黑，达哥怕。我怕猪。我打破脸。那小陈你怕？怕。你放心，开车这个事情我会让你一直开下去。于安。是。陈宇安。其实这次大家。宇安的时候，我都会要举手一下。宇安又不可以进，不是因为你们会讲陈宇安，对啊，所以你们讲陈宇，因为有些人会以为我念陈宇，有些人以为就是不知道念二声，所以我有时候连陈宇我会反应。是二声，是二声，陈宇。大家很多人会讲陈宇。哎，大家早上那个海苔卷真的不错吃，真的好吃，好吃。海苔卷真的不错吃，而且它很多种变化，中间那边。就那个牛肉，然后旁边有肉，好像有一点点紫苏，还是什么？好像有，有，很多层次。嗯，你们是要去吃午餐吗？没有啊。你不觉得刚吃饱吗？你是刚吃饱出发的。哇，你们看。哇。海。海。我看到旗子了。啊，旗子在那个上面，在那个桥上面。跳吧，要先去抢吗？是不是要去抢？有需要跑过去吗？你们看，你们往上看。看到了，在正中间。天哪！什么吧？哎，我看到旗子了，我看到旗子了，我看到旗子了。桥子，桥上有旗。要跑，要跑。哎哎哎哎！我来吃，企鹅。哎，哇，又是桥，哎，又是桥，哎，桥了。各位跟雪梨齐名了。这叫西龟浦港，西龟浦港，西龟浦港，然后西龟浦港。旁边对面那里有没有那一个岛叫什么呀？西龟岛，然后那叫鸟岛啊。只要有这种桥的话，很多偶像剧会拍。这里拍了一部偶像剧哦，哎，叫做是《非常律师吴永恩》。哎，这个男哥有看的韩剧耶，好吧？那这个港真的非常漂亮，你看。这样一路过去，从这边啪啪啪啪啪啪过去，哎呦！然后我们等一下的游戏很简单，是什么？这叫做默契戏剧通。各位跑的你不要不要的，这分布一二三四，有四位。好，在桥的上面有一个题目给你，好，比如说题目叫拿破仑，那你就要演跑跑跑跑去给第二个。演拿破仑给他看，演拿破仑，啊，你又演给下一个拿破仑给他看，又到下一个拿破仑给他看，完了之后答对了，那这样就一题，哇，总共有四题，啊，如果错了怎么办？没有关系，再跑一次就好。谁跑啊？轮啊，就是你又往下一个位置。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走步。啊，凶的，凶的，凶的，凶一点，漂亮。OK， 好，黑队先，好。我以为要黑白脆啊！最后我们有一个厉害的队呼，好来，队呼来了，想了一整晚，来队呼，五六七，分手的不行，失恋的没关系，让我们一起迎向胜利，花队，叫叫叫 ，Get me boom。来，先抽啊，一人。三套，
好好演，好好演。好，有答案，赶快去。计时了，快点。这是好难，你觉得有几成的把握会对？大概。他刚一头问号了。连我自己都问号了。爽帅，套着爽帅。没了吗？没了，没了。这样子靠靠靠，然后方形手伸出去，然后一个这样子，没了。好 ，Go。好，演起来，演起来。这什么啊？好。啊，不是啊。五个人。好。有一个画。哦，这个什么吗 ？W 世界啊！好，我来猜。哦，这个。A B C C， 大家赶快回去。Go go go， 第一关第一关过关。所以照样演出是对的。好，三眼怪是我最喜欢的，我刚刚说有三个眼睛。猜吧！哦，十一玩具总动员，恭喜答对！好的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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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小心哦，小心哦！加油加油加油！目标给镜头看哦，镜头看，这个，哎，这个，好。这样子会知道吗？应该蛮明显的吧。
OK。这个我也不知道是什么。加锁定 ，A B C 加锁定 ，B 锁定，恭喜答对。耶耶耶耶！因为他们一定不知道这部电影。我没有看过。6分56秒。耶，其实蛮强的。其实蛮强的啦。OK 的 ，OK 的。成功。最后一张。最后一张，好。来了来了来了！房子、美人鱼、鱼，躺一下，跳房，躺，好。A B C 加锁定 ，C 锁定，答对，恭喜答对。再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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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给镜头看你，来！就你给镜头看。嘿。B、C 加锁定 ，C 锁定，答对。陈宇这个小短腿很快嘞。我给你个镜头看。老公。空隙可能要短一点，这个要久一点点。不要黏。会听不太。学珠都学不好吗？现在你们自己说对不对？对，真的听不太清楚。OK， 这个是我没猜对吧？很尴尬哎，你太刚好了吧？
来。ABC 加锁定。C。锁定吗？锁定。C。锁定吗？锁定。答对。看着他这个速度就知道答对了。鱼儿加油，鱼儿加油。鱼儿好棒啊！答案加锁定，答案加锁定，说到陷阱题了，古惑仔，答错，4分42秒，对吧？是这部吧？ABC 锁定，我当然，我没看过哎。ABC 答案加锁定，目前6分。哎，锁定，那我这是猜的。答错，我没看过，太难了。ABC 加锁定，太像了。A 锁定，恭喜答对。他们后面这三题啊，抽到都是很难的，地狱好不好？黄队的时间7分29秒 ，OK， 恭喜 A 队又获胜啦！车车撞试试，来里边，拉先拉。快点，速度速度！哇，哎，怎么这么容易啊？哇！哇！哎呦！哎呦！
好嘞，歪呀哦。对啊对啊。车车车。哎，车车车。三、二、一。三颗。OK， 不错，还行还行。好啊，饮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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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先喝这个，我先喝这个。喝一下，喝一下。我有一些罗俊硕，代言人罗俊硕。哎，这限量包装，哎，超冰的吗？有冰的吗？限量包装。然后如果喜欢支持那个罗俊硕的粉丝，赶快去买。夜冲夜唱，熬夜打电动，最适合这个，最适合这个，很好喝，能量的补充。嗯，一瓶才121大卡。跑步完喝这个真的可以补充能量，蛮爽。等下下一关就会赢的，因为等下还要再跑，等下还要再跑，应该还有吧？等下下去。游泳，一直跑，一直喝，一直跑。好啊，胜利的滋味，又可以喝这个微气泡口感的感觉，真的非常爽。演演看，演演看。他这个逼到墙角哎。好，第一个，第一个，来达哥，我们第一个，来，我们先为达哥示范，达哥要示范赌神，五四三 ，Action。这样表演就够了。好，那 OK。真的对。等下，等下，我们先第二个，B 赌圣，五四三 ，Action。哦，搓牌，但其实我分不出来哎。哦，拉牌拉牌。好，那我们第三个是赌侠。赌侠。五四三 ，Action。没有，你刚哦，好像哦。哎，你是超星驰迷耶！我本人呢？赶快先艾特，请帮我艾特周星驰的 IG。吃饭好像也要拍。哎呀，我们有熟机哦，熟机小车，没有，走上车，上车了。哇，来了来了，尊龙尊龙，我们刚刚。有答应小陈要继续使用它，感谢。哎，他们真的有尊荣待遇。哦，好尊荣。谢哥蛮爱我们的哎。对啊，而且我感觉要换衣服的那一关还没去，应该最后吧？对不对？还是等下？对，小陈。如果那个我们要换衣服那关还没出现的话，你就说你不清楚是不是还没出现。小猫来这样。什么东西？小猫。你好不说话哎。而且又是错在我这里。我看乌拉拉。乌拉拉。还有他有吃饭吗？哎，好可爱，他在跟我们打招呼哎，乌拉拉。谁是乌拉拉？我的猫，你看。乌拉拉。哎，达哥，你们那里出来，你的猫怎么办？家里有人啊。那么两只，你们的两只是朋友吗？这样是，就是我们觉得它是姐弟啊。哦，有他们有自己觉得。他们是一起捡到的。哦。对，所以是在就是同一台。哦，好可爱，这两个在亲亲哦。他们两个像同好可爱哦。好没礼貌。还有，跟坤达说啊 ，Kid 不在开车，一直讲话。我说我叫狗开。猫犬。还有第一次在国外开车哎。对呀、啊。好奇怪的感觉。好玩的。我叫狗开。我刚刚想了一下。好饿哦。陪个怕哟。你知道我们已经好几次在吃饭的时候玩关卡。然后就是只要没有答对的人，菜就会被收走。不要吧，那很痛苦哎。哦，哇，这是一个高级的地方，你看灰灰白白、干干净净。就是这里的那个餐厅呢。哇，帅的。哇。Go go！ 耶，到了！耶，耶呼！济州岛自驾旅，吃饭喽！有司机的自驾旅真好。哇，哎，这餐厅看起来很高级耶。我们早上是吃猪肉的样子。前面那个一个满月有没有？没错，
这个餐厅就叫满月森林。哎呦，我们让大家好好引导一下。对。所以啊，没有那么容易就能吃得到。来，这个歌，敏锐猪叫声，用这个开出一首歌哦。来，太难了吧？太难了。好，左边这边加减减，好吧，听懂啊？左边减加。加比较吵，加比较吵，哎，对对，加不了，比较吵，加比较吵，哎，对对，加不了。等一下你再一次好不好？再喝减减加，啊这边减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对对对，没错，一二三，有三嘛，五，哈哈哈，他没有哈啦，那就五啦，没啦，好，我意思算算数吧。啊，好不好？三四，啊，你们算数，一对一 PK。好，先抢答就先赢了，好不好？两位三战两胜了啊，输了自己要选一道菜拿走哦，这样哦，开始哦。鸭子不好，现在都自己都乱掉了，现在鸡血都不要吃。宪哥，你不能从这半，你等一下你不能吃。好，东西扔掉。什么？等一下，现在补补是什么？补补是什么？就按错嘛，对嘛，自己在搞错。哎，按错。我换一题，换一题。原本不紧张，我现在都走了哎。没事，好不好？你专注就好。好 ，OK， 来喽。OK， 好。好了哦，预备。抢答！抢答！九不对，三，恭喜黑队的。各位，我刚刚为什么会笑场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韩国餐厅他卖那个烤猪肉卖几十年了，也没有人拿出的。在那里超荒谬，很荒谬。这件事情传出去，我以后怎么在韩国做人？本来是台湾的天王，变成韩国王。OK， 来喽，来喽。这边听牌了哦，他也会叫了，他也在叫。有一次会扰乱。你要等一下。来喽。请抢答，请抢答。黄队先。十二。答错。十。答错。有再一次哦，杰哥，你那个中间那个空隙可能要短一点，这个要久一点点。不要黏在一起，会听不太。我学猪都学不好吗？对不对？你们自己说对不对？对，真的听不太清楚。分不到左右两边，杰哥，你加减这个中间你要空点点，空一点点就好了。好，空一点啊，好，再一次，很清楚哦。你要分很开哦。好。猜吧，十六，恭喜答对。好，对啊，一万，心脏快停了，对不对？来哦，预备，开始。到哪里？八九十。抢答！抢答！四。恭喜，答对。耶！你这个碎，数学王，碎，数学王，碎，漂亮。OK， 怎么样？
都可以，自己选啊，可以啦，凭感觉，凭感觉啊。中间好了，中间好，一二三，掀开。哇！中间好，一二三，掀开。哇！看来我就服了，来这里就是要吃这个呀！哎呀，来这里就是要吃黑猪肉啊 ！I'm sorry。行啊，看起来太好吃了。好，第二棒来出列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我游戏规则很清楚，听力也很不错，唯一烂的就是数学跟加减。数学之神啊，拜托、啊，降临到我身上吧！你来这边，自己抽一张板子，背完台词之后到二楼找谢哥。有事还要那么快吗？连考虑都不考虑，我老人了。所以才来到这里。不行啊，我离开这里就忘记了啦。是火台，打火笨蛋。好，去爬楼梯。现在真的好想打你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第一题。抢答，十二，恭喜答对，十二，恭喜答对 ，yes yes yes， 哦，数学之神来了，数学之神来了，连连连连连连连，哦。品牌咯，一本。抢答。二。抢答。二。答错。一。答对。你都在干扰我，你在狗狗狗。每次成语你没选到肉都可以，要哪一个？成语，我们一起啦。不想吃哪一道，一起啦。猪肉拿走了啦，不吃就讲一句。中间啦，对，中间不要。你不要被影响。米饭，炒饭。那我就在你们这边吃啊。OK， 炒饭 OK， 炒饭 OK。好，第三位，准备好，又是这两个冤家啊。哎，别人吵我啦，他这个很大，他怎么会吵我啦？我刚有点不起来，我中计了。出一题难的，很厉害，这招不错。队长不要被影响，我一题不要答对没关系，那你干扰。你勾他，你勾他。我难的哦，这一题难的哦。好，两位 OK 哦。好。来哦。开始哦。一二三。哎，不能这样子啊。一二三，哎，不能这样子啊！你不能乱出来啦！有说不能出声吗？有没有说啊？你讲出来，他们就知道了吗？啊，你讲一讲，给他讲，给他讲。不能念出来，你念出来没有办法算的啊！不是，你让我一次，拜托。好 ，OK， 好好，来哦。好，预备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加。加，这是加还是减？我也听不清楚。加还是减？我也听不清楚。是加还是减？我要站这边，你。我刚已经明明按他久了，他喊八，我又头不是我被他影响，你不要吵啦，不要吵啦。对了，不能吵啦。真的默念呐。我要默数，我数到第二个数字我会忘记，但是我现在还没数完啊。对，好，我再次慢一点。我小声一点，先问这边要这边要强一点。好，我小声一点，我小声一点。好，来了，好，不能念出来哦，预备，开始。加，
十五、十六、十七、八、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十五、加十五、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哎，刚是加什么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九加九。请抢答。九加八，然后还有九，九加八。超吵，超吵。这样不要吵到我真的。差一个。九加八嘛，九加八，十七，然后再加九，九的话，九加八，十七。十七加九是26，26刚刚有个五嘛，26，但是26我不知道是加还是减，对，我觉得是减啦，减五，21，21。答错。9加8，9加817，再加9，26，减一是25。25是，你有听到哪里啊？我到5就听不清楚了，你知道？被你影响。25加7吧？是吗？我就听到5后面听不清楚，因为他那个嗯一嗯一个听。32。恭喜答对。哇！好厉害！好厉害！好，第二道题目。好。哎，还没，还没有。哎，还没，还没有。我拿东西，我拿东西而已。我觉得这个我们要反，不是我拿起来。宪哥，你丑三万，你不能吃硬币哦。我是这样。不是那个，你不能，不能这样子。你认真玩，你们会菜会没有了啦。来，来，最后一杯，开始喽。加十七，减三加，这是你抢的，这是你抢的，25。答对，哇！哇塞，选不想要哪一道？选他。我又好的，两队准备了。黑队现在已经去了两盘肉，两盘了。好，请准备哦，我再拿猪哦，哈。一备，开始哦。请抢答，请抢答，九，对，哇，哎呦，第二题，来黄队听牌喽。要清楚哈。请抢答，请抢答，哎，一，啊对，哦呦，哦，哎有，哎有放感情在猜哦，有放感情，在入戏了，入戏了，入戏，入戏，入戏啊，好，来，再来一道啊，好，决战哦，预备，开始喽。
抢答。其实不是很有把握。十五。其实不是很有把握。十五。答对。耶、yeah!！对了，对对对，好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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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没关系没关系。哦，没到吧？我觉得我们现在开始有黄队的感觉了，怎么样？真的到了，真的吗？确定吗？肉都没了，确定吗？打开吧。这还好，两面。好，剩下两道我们看看哦。来来，这炒饭，炒饭一根炒饭嘛。这么残忍啊？真的吗？炒饭，炒饭，好，炒饭，阿蛋。有饭有汤，大酱汤。可以可以可以。不是，我们到烤肉店来吃炒饭跟喝汤。没关系，也是有吃有的吃就。你怎么那么容易知足啊？好，恭喜黄队获胜。对，好，还有额外的奖励，极速超快感。等一下要带你们到海边玩刺激的喽。我们赢的人获得这个，哎对，哎我想想，我们等一下赢的人要去极速超快的，我是 OK， 你们可以加分吗？哎，第一周是一定要。我告诉你哈，那我们呢？一个啊，输了就没有 OK， 好，那你们的就有车车吗？就车车得分，预备。哎呀，好啊。哎，那你动作太慢了，这位姐姐。十秒嘞，一颗都没有，多一点，有压力了，可以多一点，多一点，对对对对对，不可以，好一颗，好一颗，好剩下最后，八点球，八点球，八点，三二，最后一台 ，OK 了，一分 ，OK。长官，哎，他这家看起来真的很好吃哎，他连那个冷面我觉得看起来都超好吃的，很好吃冷面哦。我们都不能吃了。不是，我们去，我们不要待店里好了。我们去别的地方了。我们去拍。我们上车吃啊。好气啊，上车吃。好吃那冷面，我们小陈也不见了。对啊。啊，对，没有小陈了。那等一下有老板。他怎么没有什么？哦，没有司机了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人吃。啊，对，我们豪华自驾没了。哇，这肉好像有先做了一点类似熟成的概念，熏肉，所以会有柴火味。嗯，哦，肉可以哦，这也太好吃了。打蛋包。你要拍怎么样？你争气一点呐、啊！肉啊，吃不到还要拍的。我开始上网抓骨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大哥，你要转上来？不会。这个时候等一下要冷吗？不用，不用哦。哎、欸，好了，我们有肉啊，在这里。OK， 好啦。谢谢啊。没事啊，我们这边是自助式的啦。配肉。配料好好吃哦、喔。很好吃啊。哎、欸，它连饭都这么好吃，它猪肉已经……哎、欸，其实这还蛮好吃的，对啊，很香味哦。它自己本身就有一些咸度，然后真的很有那个木材的味道。这个酱我觉得，嗯，可沾可不沾，因为本身就已经有味道，有炭烤的味道。对，嗯，哦，对，怕哇，跟这个很搭，很搭。宪哥坐哪里？宪哥换车。OK， 好。OK， 好。哇！哎呦，哇，没有这一天。达哥，不好意思啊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您的位置在哪？哇哇哇！谢谢。还有人帮我关门。哎呦！哎，这个小陈啊，你跟黑队两次了，皮啦。调皮啊。听说你比较喜欢在黑队，是不是？
啦，怎么会？我都喜欢啦。身为一个专业的司机，你必须没有感情的，是去用最高最至上的一个服务去面对你的客人。好的，没问题。我们吃饱了，准备出发到下个地点。好好吃哦，菜好好吃哦，饭好好吃哦。我要睡觉。抓紧，真的好难。好好笑，好好笑。想到就好好笑。你在旁边猪叫，我觉得好好笑。小姐，你在干嘛？不会不会，凉的。因为我想要，想说要我们黄队要对你好一点，不然就会有一种比较心态。对啊，对啊，都一样。我们现在开始好好的了解小陈。不用不用。小陈是来自于哪个城市呢？越南，没有台南。台南啊，给我。很会聊天的小陈，你是花莲吗？我一半是台南，因为我之前在台南读了七八年的书。黄队加一点分数了吧？好好加，下次加分哦。我们这种队伍就比较自在一点点。好啊，对，你可以放轻松一点。我来帮你放个音乐好不好？你喜欢听谁的音乐？听小城故事多。小城故事多。好大哦。其实我觉得播这个之后，你有没有觉得很像那个什么？我们在做那种黄包车，那种以前那种黑头的那种。哎，小陈，我该不会到了吧？我们开慢一点吧。我们这一趟路还到哎，还没赚很不值得哎。我们来一下下哎，哇，港口哎，该不会要出海吧？我要去超级极速的。啊，对，忘记。对，我今天穿脱衣衫哦。哦，你穿胶鞋会碰水吧？啊，玩那个哦，脱衣衫，那个荡秋千吧，那边想玩那个。要坐这个船跳？哇！喷射，对，所以它这个超快感喷射船啦啊！等一下，再出去哦，保证让你爽歪歪，所以啊，来，来老王队穿衣服，来黄队穿衣服来哦，来吧，司机期待哦。哎，这个是不是会冲很快那种？有点想坐，爽一下，爽一下，哎呀。五分，哎，这是赢家的胜利，哎，我们的赢家奖励，赢家奖励，哎，赢家的奖励，赢家的奖励，哎，珍惜，好，来，痒痒的，快痒痒的。五分，哎，这是赢家的胜利，哎，我们的赢家奖励，赢家奖励，哎。赢家的奖励耶！珍惜。我来，拜拜，阿拉，全部零自由。两船好像在飞哦。痒痒的，蛮快的。他跟很帅，心动哎！海上甩尾，海上甩尾。哎，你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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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
不要摆好。喷一下，我们的前面的怨气都被喷掉了，对，好不好？接下来我跟你讲，我们要一路赢到底，鬼都来了，鬼都来了。鼓励起来！嘿嘿，好爽！哎，这个是我人生做过最快的，在海上做过最快。我也是。对，还是加上这边浪也的大。而且他给我跟原地360旋转，来回，超帅，爽！哎，超爽！哎，没有白来，没白来，没有，没有白来。感谢阿弥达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感恩的心啊，这个太爽了。谢谢谢谢谢谢，太好玩了，超好，而且都不会翻，很屌，一定要来玩。济州岛推荐，推，强推强推，目前玩过最好玩，这就是奖励，真是爽。来来来，对呼，来五六七，跟着我的呼吸，失恋了没关系，让我们一起去找胜利。火腿，加加加，安静步。这边晚上好像要到7点、8点才暗下来。我们之前去荷兰玩很大，然后我们就一直录，一直录，一直录，一直录哦。然后休息就一直录，一直录，一直录，因为白天就一直录。我们后来发现录一录，我们已经录到快十点多了。我们录到十点多，天都还是很亮。宪哥，你要不要跟我们玩果园菜的动物？但我们不是玩果园菜，我们是会想各种。你要不要跟我们玩玩看？好啊，不然你这样无聊还是无聊？不会啊。好，那玩点有营养。好好好。Star Star Star by S， 好 S 开头 ，S 开头的英文字哦。对 ，OK。Star by， 那不用不用不用，那就直接接掉。Situation Situation Sunrise。Oh, okay. Sunshine， 那个 Sunshine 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阳光。Separate， 分开。Special， 哈哈哈哈哈哈！这个是会一个使人发困的游戏。不然脑袋会一直动。对啊。但是又有一点想困困的。第二个机会，你是小雨吗？对。您不觉得很扯吗？我一年前记你们的名字。你真的很强哎。我真的没办法，而且他们一直叫你那小陈小陈，我刚刚一直不太确定，但那时候我是记你陈冠，超强。然后我唯一一直认不得，就是我一直觉得我香港人，哦小史啊，对，那你记不记得有一个高高的，很高的那个 DJ？ 你要老许吗？老强哦。有这种技能的，真的在人际关系上面基本上是没什么问题。我都啊，我就是那种，哎，好了，对不起啊，我忘记你叫什么名字。我有时候会在不小心叫宪哥叫台哥，然后在台哥的节目里面，有时候不小心说，哎，宪哥。Thought I could be someone
要去开发新的领域啊。对啊，我们要离开这里到下一个。那我好像都在同一边，我都在同一边。我是队长夫妻劳，谢谢队长，谢谢队长，来亲亲亲。来，都下车了吗？都下车了吗？四位下车了，请来这边，自己抽一张板子，自己抽一张板子，自己抽一张板子。背完台词之后，到二楼找谢哥，并讲出正确的剧名。哇，好多哦！你为什么总要否定对我很重要的东西啊？哦，我不知道我这是什么哎，不知道可以换吗？不行，背完才能上去。这是一部剧的台词。对。的队伍很多老子，听我们的歌声很像拖拉苦。他莫名其妙就把红线绑在那个讨厌的排气管上面，那个排气管还在那边。老大鬼头城第二个被杀的冤亲债主是个女的，魂魄都碎了，冤气还这么重哦。他莫名其妙把那个红线。对了，我就是有些超真的这种努力用功的读书。对，我就是幼稚才有办法追你那么久，那你就不要追啦。那些年，我像人那么快吗？连考虑都不考虑，我老人呢？我心脏不是铁打的呢，我也是会伤心的呢。我也是会伤心的，我不管了、啊，给我弹什么都好，我一定要上台表演。都戏跟剧戏之电影。我刚刚不知道这是哪一部，我背一背，我知道哎，有这种事？没有讲错。怎么样啊？我又跳出来啦，我又站回去啦，怎么样怎么样，我又跳出来啦。打我啊笨蛋，是他叫我打我才打的，像这种要求我这辈子没见过。这不是什么啊，周星驰的。是你告诉我要活在当下的，所以你喜欢男生就可以，我喜欢女生就不行。所以你喜欢女生就可以，我喜欢男生就不行哦，所以我喜欢男生哦。你有多爱一点，我有少爱一点吗？你有多爱一点，我有少爱一点吗？告诉我，我和你的爱有什么不同？告诉我，我和你的爱有什么不同？这样啊，你跟我出去出来一次，我们就划掉一格。等你全部划完之后，这样啊，你跟我出去，这样啊，你跟我出去，我们就划掉。这样啊，你跟我出去，这样啊，你跟我出去，出来一次，我们就划掉一格。等你全部划完之后。你的钱就算还完了。如果你想见我的话，那很简单啊，就听这台随身听，听500的那一首《Last Dance》。那个排气管上面还在台，那个排气管还在那边，点点点，需要讲出来吗？有。他莫名其妙，好冷静。男对女说，女对男说，你为什么总要否定对我来说？你为什么总要否定8个字？对我很重要的东西啊！三民主义，恭喜发财！三民主义，恭喜发财！董哥马上就背了。好，请上去，一起上二楼。好。室友宇安，有需要回来的话，我连考虑都不考虑。我老人呢？听500那首《Last Dance》，当初就是因为这首歌，所以才来这里。我当初就是听这首歌，所以才来这里。我当初就是听这首歌，所以才来这里。我当初就听这首歌，才来到这里，才来到这，才来，所以才来到这里，所以才来到这里。不行啊，我离开这里就忘记了啦。背好才出发。全走。要否定8个字。对我很重要的东西啊！
用我们的力量消灭老鼠。错三个，英语台词吗？对不对？三个。Apple, Jumbo, Memo, Table, Model， 看我们的队伍。错三个，英语台词吗？对不对？三个。Apple, Jumbo, Memo, Table, Model， 看我们的队伍。你有多爱一点？你有多爱一点？我有少爱一点吗？告诉我，我和你的爱有什么不同？我好像可以，我好像可以。是你直接过去吗？走过去，还是要说一下？在离开这草坪之前，都可以留下，对？好。给我弹手都好，给我弹手都好，嗯，给我弹手好，我一定要上台表演，我高捧你。好，来卡给我，谢谢。我当初就是听这首歌，所以才来到这里，所以才来到这里。我当初就是听这首歌，所以才来到这里。我喜欢男生就不行，你有多爱一点，我有少爱一点吗？告诉我，我和你的爱有什么不同？好，所以你喜欢你。对，你现在背哇，第一句直接忘记，还在想去背啊？你要进去吗？天哪，我第一句快忘记了。这念台词嘛，对不对？对。Apple, Jumbo, Memo, Table, Model， 看我们的队伍很像老虎。很多老虎听我们的歌声，很像头拉苦，用我们的力量消灭老鼠。三民主义，恭喜发财，厉害！请问一下，这是什么剧？不知道。拜。所以我就是一定要背完，我才能抽下一个，对不对？打我啊，笨蛋！我就打你，大家都听到了，是他叫我打我才打的。像这种要求，我这辈子没见过。是他叫我好 ，OK， 好 ，Go Go， 我就是幼稚才有办法追你那么久，才有办法追你，那你就不要追了啊！出来一次，我还在那边。这样啦，你跟我出去，出来一次我们就花掉一个，等你全部还完之后，管还在那边，你的钱就算还完了。鬼头城店，天我去啊！但我好像忘记了。那我第一句忘记了，那我可以先去吗？那我去，我去。我想先去。瑞轩 ，Sit down, please。那我不知道剧名哎。请坐。再一点，再一点。明天早上我们要到成山日出峰去看日出，然后5点到6点。啊，那我2点就要装满了。黑色，黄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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